十年来，全国相似案件，这是第十一起了。如今，汴梁城也发生此等事情。不想妖术，却似邪法。江湖之中，八门九流，可有哪一派能驱妖物、附身死物行凶？这些人都是被妖怪所杀，你会信吗？我本府坚信，世间死路是为无良之人而开。被我们颠覆，乖九流终将归来。我为道祖，你为鱼肉。既然你选择了人类，就应该面对人类应有的下场。是因为人类有妖魔没有的东西。斩！